2024亚洲选举官署协会会员大会登场，才刚接任主席国的台湾，这回呢特别在会场周边设置了台湾选举特色展览，把投开票所搬进了场内，逼真还原投票的流程，让来访外宾了解我国的选举制度以及选务宣导、选务美学等细节。走进1:1陈设的投开票所，立刻掀起来访外宾好奇。台湾因为有很多的新住选民，所以我们会办投票。从排队进场、身份核对，再到选票领取，每个步骤逼真还原。接着还能亲自进到圈选区内体验投票。盖下印章，模拟投下神圣一票。2024亚洲选举官署协会会员大会登场，身为主席国的台湾，这回特别设置台湾选举特色展览，要让世界各国看到我国投开票流程的完善规划。我们除了有完备的一个投开票所之外，我们也有完善的选务宣导，我们也展现的选举的一个包容性，包括性别的平等、族群的兼顾，搭配多国语言和辅具，强化各族群的投票便利。多元选务宣导也一一呈现，投票动线以及选票的清楚标示，更让外宾啧啧称奇。Different ballots, it will be easier for the electoral boards, for the election workers to count, since these are color coded. 我们投开票所设备，包括标示，都由台湾设计研究院做了很大的贡献，所以刚刚菲律宾副主席国他们也感到兴趣。特展充分展现台湾选举特色，也与世界交流，共同打造最完善的选举机制。记者蔡明彤、张韵杰台北报道。